再来关注一艘从台湾出发的中远之星邮轮，原本计划在今天早上的8:30在浙江玉环中台直航码头靠泊，但是受到台风苏帝罗的影响，码头内停满了前来避风的渔船，邮轮靠岸受阻，当地的海事部门紧急导航。早上6点多，玉琴湾内停满了前来避风的渔船，他们大多是昨天晚上临时停泊在这里的。再过2个小时，搭载着165名旅客的邮轮中远之星就要进入码头停靠。一场清理航道的硬仗落在了玉环海事人员的身上。中远之星海巡0750架，我现在呢正在往码头那边去开，我去看看你的航路有没有，你呢先过来吧。停在航道上的大多是福建籍的渔船，大概有10几艘，邮轮即将进港，每一艘渔船都必须通知到位，时间刻不容缓。赶紧起锚，到前面那个锚船在上面去，好了，再见啊！通知发出了，但并不是每一艘渔船都愿意立即起锚，海事队员不得不动用了快艇、冰船。对的，要盯着它，就要到北边去，现在北边那个地方都是空着的地方，好吧？好的。起锚，你们这地方占用了那个。占用了客轮航道，赶紧起锚。当所有的渔船起锚以后，林杰又马不停蹄地向海湾进口出发，为游轮开道。此时的海湾口风大浪大，海事船剧烈地摇摆。台风过来的话，就是台风会引起那个涌浪，然后这个涌浪呢，你假如没有遮挡的话呢，它这个涌浪就一直会跟过来。上午8:30，船长185米的中远之星游轮终于在海事船的带领下顺利驶入乐清湾。这里是浙江台州玉环县的对台直航码头。那么受到这次台风的影响呢，码头里面停靠的前来避风的这个渔船也是特别的多，这给我身后的这艘中远之星邮轮的最终的停靠造成了一定的困扰，整个停靠大概延迟了半个小时的左右。